懟埋啲，係啦，懟埋啲啦。我聽唔到聲亂，騷擾好我的好友。若要為你痛哭，總一時就夠，至少我信號還未算醜。若跌倒對着舊位哭訴，有誰也先找到，原來傻笑最好遮掩到到。夜闌人靜得我在地牢，便發現我的傷沒有醫好。若跌倒對着舊位哭訴，有誰亮的預告，結局無人認真，想知道無人關心，同情都很好，不過是喊着遲到，無止境送到。好嘅，多謝。好，多謝，今堂到此為止啦。